我想是时候一起去吃饭。未是时候。为什么不啱听的说话你想不想听？讲。啱啱同你去完厕所，我发现了啲嘢。你不觉得你每次洗完手，你都好像没洗过的咩？你洗手的时候只是用清水湿下只手，又没有用碱液，又忽略了手部的窿窿罅罅，而且搓手过程不够20秒。洗完又没有彻底抹干双手，你每次都做不足步骤，除非你克服到这件事。如果不是，你没得跟那些病毒斗。除非你克服到这件事。如果不是，你没得跟那些病毒斗。唐文，到底一个完整的洗手步骤是怎么做的呢？首先开水喉洗湿双手，跟着双手离开水源，加入碱液，搽匀后擦出泡沫，之后开始洗手掌、手背、指罅、指背、拇指、指尖同埋手腕。洗嘅过程至少要20秒啊！搓手嘅过程记住唔好冲走啲碱液。搓手之后就要用清水彻底洗干净，之后用干净嘅毛巾或者抹手指彻底抹干双手，挺身抗疫，从自己做起。